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3年12月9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85篇第1节到第2节，第8节到13节，以西结书36章24节到28节，马可福音11章27节到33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更新。年底到了，我们又再度的思考新的年度计划与施工。我们都希望在新年度能够有新的盼望、新的恩典。启示录21章第5节这样说道：这时候坐在宝座上的那一位说，看哪，我更新一切。他又说，我要写下来，因为这些话是真实可靠的。基督徒期待着新天新地的来临，我们盼望得救赎，就是希望得到新的生命，盼望生命能够被改变，能够拥有新的生命呢，我们才能够进入新天新地。耶稣基督曾经提到说，新酒不能放在旧皮囊。启示录21章第1节到第3节这样的说道：这时候，他说，接着我看见一个新天新地，那先前的天和地不见了，海也消失了。我又看见圣城，就是新耶路撒冷，由上帝那里从天上降下来，像打扮好的新娘来迎接她的丈夫。我听见有大声音从宝座上发出来，说，上帝的家在人间了，他要和人住在一起，而他们要做他的子民。上帝要亲自与他们同在，要做他们的上帝。基督徒要领受上帝的恩典，就必须要被更新。旧约以西结书36章24节到28节这样说道：我要从各国各地把你们召集一起，领你们回到故土。我要用清洁的水洒你们，洗掉你们一切的污秽，除掉你们所有的偶像。我要赐给你们新的心，新的灵。我要替你们换心，把像石头一样坚硬的心除掉，换上一颗有血有肉、肯服从的心。我要把我的灵赐给你们，使你们能够遵行我的法律，服从我的诫命。这样你们就能够住在我赐给你们祖先的那块土地。你们要做我的子民，我要做你们的上帝。以西结先知的预言和启示录所提到的概念其实是相同的，因为上帝他要成为我们的上帝，我们就必须领受他所赐给我们的新的心、新的灵。有了这样的生命，我们就能够进入上帝所预备的新的天、新的地。法利赛人、犹太人、祭司们，他们的生命没有被改变，因此他们就无法领受耶稣基督，然后就失去了救恩。虽然他们是上帝的选民，是亚伯拉罕的后裔，但是因为生命没有被更新，或者是说
应该说他们不愿意被更新，而质疑了耶稣基督的权柄。在马可福音11章27节到33节提到了这件事情。经文的标题写的是他们质疑耶稣的权柄。27节说，他们又来到耶路撒冷。耶稣在圣殿里行走的时候，祭司长、经学教师和长老来见他，问他说：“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谁给你权柄做这些事呢？”耶稣回答：“我先问你们一句话，如果你们回答我，我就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来做这些事。告诉我，约翰施洗的权是从哪里来？是从上帝还是从人而来？”他们开始争辩起来，说：“如果我们应该怎么回答他呢？如果我们说是从上帝来的呢？”他就会说：“那么你们为什么不信约翰呢？”可是我们能说从人那里来的吗？他们怕人民会对付他们，因为大家都相信约翰是先知。于是他们回答耶稣：“我们不知道。”耶稣对他们说：“那么我也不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。”无论我们信主多久，我们都必须时刻反省，我们是否仍旧走在主的真道上，否则就可能成为约翰在约旦河边所说的毒蛇的种类啊。它是针对那些亚伯拉罕的子孙犹太人所说的话。更新的生命是基督徒必要的特质，因为只有如此，基督徒才配得救恩，才能够进入上帝所预备的新天新地。就我们三峡教会而言，即将要建堂了。那如果我们的灵命不被上帝来更新，那么我们如何能够管理上帝即将要赐给我们的新天新地呢？诗篇85篇第1节到第2节，为国家康宁祷告。上主啊，你一向顾念你的土地，你让以色列得以重整家园，你赦免了你子民的罪，你宽恕了他们一切的过错。第8节到第13节，我请听主上帝所说的话。如果我们不再走愚昧的道路，他就将赐平安给他自己的子民。他必定拯救敬畏他的人，他的荣耀将充满在我们的国土。慈爱、忠信彼此相应，正义、和平互相拥抱。人的忠信从地上发出，上帝的公义从天上显现。上主要使我们繁荣，我们的土地必定丰收。公义要走在上主面前，为他预备道路。恳求上帝的圣灵时刻充满我们，使我们的生命能够被更新。求主让我们成为一位柔软的仆人，不但得救，也愿意被主所使用，得以进入新天新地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